师傅，我这是怎么了？可有伤到你？喂喂。徒儿刚刚做了个噩梦，梦到师傅要杀了我。呃，那梦都是反的，为师怎么可能杀你？呃，呃你不必慌张。<laughs> 这么多年，你恐怕对为师多有误会。为师打你，是为了帮你打通任督二脉。 辱你是为了助你练就百毒不侵之体，骂你是为了磨练心性，让你拥有坚定无比的内心啊！唉，我这一番苦心也不指望你能懂啊！师傅还真是用心良苦了。还有什么不明白的？为师还能给你接着编。来，让为师给你疗伤。 这，出门在外嘛，防身防身。那，你好好休息，我就先走了。徐凌峰，你没有死。 又在轮回峰上，我重生了。